欢迎来到大轮球员卡。我们今天跟谁？看，还有谁？特别来宾还有 Kevin， Kevin， 还有谁？还有谁？君君。我们今天要来猜，这个是我们跟 F1 专家 Kevin， 我们一起合资的一盒，预胜价16500一盒，台币16500一盒，一盒有几包啊？我们看一下，一盒有18包，一包4张卡，要找签名，但不保证有签名。好，那我们不啰嗦就来开，16500哦，这是原价，外面吵架好像都已经要2-3万块一盒了。那君君，你最喜欢的车手是谁 ？Hamilton。我们能猜到 Hamilton 的限量，我们也发了。那 Kevin 哥你呢？如果有你可能要大声一点。如果有乐乐，好太棒，了法拉利的。但今年很像想要猜的是 George Russell、Lando Norris 的签名哦，因为他们去年没有签。像美国 Layton 猜到一张 George Russell 的签名，现在很像就要1万美了吧，还是多少？好，那我们一个一个来。君君，你今天特别来宾，第一包给你猜，叔叔帮你撕，然后你过来在这边猜。然后姐姐你负责帮大家保护套，好，你把这个放上来，好。好，放在这边。这是 Topps Chrome 哦 ，Chrome 卡的系列哦。第一张是谁？第一张是 F2 的吗没有人认识。？Bottas，好。第二张 Alfa Romeo 的，这谁 ？Giovanni 啊 ，Giovanni，这个先不用，这普卡。哦 ，Leclerc 来了，可是第二年了，可是后面那张银亮哦，银亮的 Refractor 这是谁？Bottas 就普普，如果是 Hamilton 就不错。好，我们下一个小朋友，对，银亮套一下，凯，你要猜谁？我不知道。有签名就好了，好不好？不管是谁的。那你手过来。第一张 Lewis Hamilton， 好，我们这样送君君，好不好？啊，哦 ，George Russell 第二年，来 ，George Russell， 哦，新人卡了吗？这是谁？没写 RC， 那不是新人。Future Star 是新人，可是是 F2 的 Haas 的，不是 HWA 的，这是新人卡。好，下一张银亮 ，Leclerc 的银亮哦，这是车队的银亮，你看到？君君有没有看到银亮的就很特别？好，姐姐放保护套，然后放在盒里。好 ，Zoe， 你来猜。我们已经猜了几千块了。16500。给你。这么快就起？来 ，Zoe 来。那我可以边吃一下。好可爱。我们第一张是谁？又是 Bottas 啊 Bottas 来。第二张 Vesco F2 的。第三张 Pierre Gasly， 这不是新人卡。最后一张 Refractor Lewis Hamilton 的银亮哦。OK， 放保护贴。Kevin 哥，你来猜一包吧。好，对不对？看看我今天手气。我们 Kevin 哥是哪一队的车迷我其实是 Kimi 的车迷， ？Kimi 啊。我一路都跟着他。好，代表你有点年纪了。没错。来，过来。但是他退休了。好，第一张 Sergio Perez， 哦，他亲奖杯。Perez， 我的他有拿偶像冠军吗？他什么时候拿冠军过？去年。好，这个放放旁边来，帮忙放。这是什么 ？Red Bull 的还有这种 Red Bull 的车队经理吗？不晓得，对。不认识。Esteban Ocon。哦，Ocon。好，下一张银亮喽。眯一下，来到这张，眯一下。哎，不对 Bottas。啊，如果是 Hamilton 就好了啦。小 K 叔叔要不要来猜一张？猜一包，真的。好，那我来猜一个。16500会不会就打水漂呢那？你这张要装保特。不用，你装那个 Bottas 的那张。有一个 checkerboard 在后面了，你们看到？好，我们先快过。这是谁 ？George Russell、Lando Norris。然后这是谁？哎， 对，Tsunoda 新人嘛，他这个算新人。对 ，RC 你们看到
今年的新人。好，这银亮哦，新人银亮，我们把它留着，这个要套放这个壳，因为他如果将来打好的话，这是他第一张银亮。哦，后面有个 checkerboard 哦，哪个车队的 ？F2 的啊，好 ，F2 的就对，君君，加油，来，你过来，看君君能不能猜到自己的 Lewis Hamilton。Verstappen， 这是谁？Philip F2 的不认识。哎，Lewis Hamilton 的银亮，赛车的银亮，有没有看到？这就很帅。哇，这就很帅。你看到背后有 Lewis Hamilton， 这就很帅。好，这个也放保护套。看你要过来吗？这个要装壳。对，要装壳。开加油！这是谁 Robert。 ？F2 的，好。Sato 也是 F2 的，再来。还有沙头。Carlos Sainz， 最后一张银亮。Bottas， 怎么每一次都 Bolt？我们现在都还没有低限量的，气死我了。周一你要来吗？周一你要来吗？我们今天很棒哈，礼拜六的中午在西餐厅吃西餐拆卡，然后等一下下午就是澳洲的排位赛，没错，墨尔本墨尔本排位赛好像是隔了不知道2年还是3年，三年，对不对？对，终于回到墨尔本。哎，Lewis Hamilton 的冠军奖杯，好，但是都没有限量。 Lance Stroll 对还没到，哎，下一张是谁？啊，Vettel，Vettel 现在扑了。好，后来再一张 checkerboard， 是谁 ？Kimi， 你最喜欢的 Kimi， 这有限量哦，50张哦，哇，的33号哦，Kimi 哦，这张很棒哦，哇，这张漂亮，限量50张的哦，我还抱歉你。看到没？姐姐放保护套跟保护壳 ，Vettel 就放保护套就好了。这是 Kimi 在阿法罗密给圈圈吗？后面还有他的下底。那个对，放保护套就好了。我现在放保护壳。给圈圈。要可以啊。哎，我觉得这一包的手感不错哦。有 feel 了。我觉得有点怪怪的哦。那你的要上面，看你要来吗？来，这个是哪位呢？要优先吃渐入佳境。一起账的这位这是这是新蔬菜啊。好，继续。哎，Haas 的车队经理，他很凶哎。好，Pierre Gasly， 下一张谁？银亮，又是车子银亮。哎呀，Alfa Romeo，OK， 好，放保护套就好。君君，你要不要再来？好，那先不要插，先不要放。好，拿出来，爸爸没有带后壳，我们回去再放。对，抽出来。好，姐姐抽出来。对，微微叔叔还跟我说，通通都放了进去，我就要带55的，他不让我带，气死了。好，君君你来，在镜头下面，看你让他过来。这谁？Verstappen F2 的Fernando Alonso， 下一张银亮哦。这谁？Mikita F1 的，这是哪个车队 ？Haas 的 Mazepin， 这个也放保护套，哦，那是搞不好有价值哦。真的哦。这个。他因为俄罗斯被哦，对对对，可是他去年都被人家笑。这边有，对啊，这个哦我们是不是开到很热？我也很热。他因为那个俄罗斯去打啊，叔叔来开一个。就被赶跑，哦，他被赶跑了吗？被赶跑。那现在他车子谁开换了那个谁来？ ？Sergio Perez 的银亮赛车后面来一个了。哎，这低限量的哦，紫色的。是不是新人？不是，不是，不是。Toto Wolff， 他是车队经理。原来他也会出，还有也有卡。好，紫亮的 Toto Wolff，OK， 好。他蛮帅的。对了，OK 了我看一下， ，Toto Wolff 帅，他算帅的，又有钱算帅的又高，对不对现？在是车队老板，对啊，对啊，他是经理，但是但也是老板，他也是老板，帅。第一。来，君君，
不用。Hamilton， 这样送你好不好？那么帅，你喜欢 Hamilton？Giovanni， 8张。我其实蛮喜欢 Esteban Ocon 的，我觉得他蛮会开的。最后一张，Mickey Schumacher 的银亮，这应该有点价值。Mickey Schumacher， 来 ，Zoe 你要开吗？来，你过来。很紧张，我们到现在还没有签名，气死了！而且只有一张低限量。这张是限量的耶，最后一张。Ricardo。这是 F2 的不认识。好，银亮 Lando Norris 这个就 OK 了。紫亮的是谁？Lewis Hamilton， 那这样就有价值了。限量399张的很棒很棒。这就有价值了，来，你们放保护套，但是如果壳放不进去，姐姐就不要放，爸爸回去找大一点的壳哈。来，该谁？开。这么难猜。怎么那么难猜？好，我们先猜这一包。爸爸，这张还蛮 center 的。对啊。来，我觉得我们中到一张卡了，你知道为什么吗？我最后一张看到一个字，叫 Congratulations， 但人要对，好不好？看你加油。这里也不太行。好，我们上菜。F2 的。F2，小心拿好，弟弟，好。再来 ，Verstappen 最后一张签名来了，我好紧张。有签名来了，签名。好，姐姐不要装，没有关系。是谁？糟糕 ！F2 的，你有听过吗 ？David Beckman。好了，签名至少是好的，而且限量397张的签名。好，姐姐放保护套。OK， 还有3几张纸。算了，我们猜到这签名，如果将来他上 F1 的话 ，Formula 1应该就够了。好，我们把刚才猜完，要上菜吃饭了。Sergio Perez、Carlos Sainz、Sergio Perez 银亮。好，剩下3包，你们一人1包，好不好？Kevin 哥，来吧。好。但不是有一包很难猜的。我打开了。Hamilton 吗？不是。Latifi 没有。F2 的不认识。红牛。Verstappen。最后一张谁？银亮。Leclerc 不错，而且是法拉利的 Podium， 这个是特卡，限量特卡，可它没有编号的。好，君，加油，没有压力，但要加油。丢袋子就好，那个纸袋就好。没有压力，但是要加油。RC 来了。Mickey Schumacher， 舒马克的儿子。这谁 ？Pierre Gasly， 这不错，他去年拿。这谁 ？Robert Schwartzman， 这谁？新人 ，F2 的。好，最后一包谁要猜？好，看好了。我们16500大概有回来2000了。好惨。来 ，Lewis Hamilton， 是吗？对，又是这个 Alfa Romeo， 不会念他名字是谁 ？Charles Leclerc， 最后一张 ，Daniel Ricciardo，McLaren， 好，我们今天就猜到这边，好，我们要吃饭了，跟大家说什么？下次再见，拜拜拜。拜。